哎，你在做啷个？先生，我想问下儿那阵好多钟了哟。啊。哎，你没代表吗？哎呦，我的个，都听了有年多个了。这，你那个没有走的表也带他做啷个嘛？发神呐！哎呦，这个装饰噻。哎呦。啊。哎，先生。啥子？哎。 哎，你这个人长相不错哟，哎，你今年子啊，咦，有财运呐！哎呀，哎呀，你还有走桃花运呢！哎呦，又来哒，又来哒！哎呦，我又来了哟，那个地方啦，我才是来第一回儿，没有来过。哎呀，我是真是遇得到你哦，我身上有玄堂吗？ 我今天一路上都遇到好几个搞艺那个岗的，啊，都是先来问时间，后来答非别，一哈儿那个说一要发财，那个说一要走运，啊，一来哈又来说我走桃花运，我走啥桃花运嘛？一哈儿还来个说我一哈又走背时运，哎，那个不美都遭一戒指说没了。先生，你要恁个不说话哟，你看你个样子。 哎，当官儿的样子，当官儿的人会做霉运噻。当官儿，哎，你说我有个官相啊？有个官相。那你说哈？哎，我那个是啷个一个官相啊？哎呀，先生，嗯，你看嘛，单独的一个身材呀，与别个那些都不一般哦。身材，我那个身材啷个又不一般又说哈？你看你嘛，嗯。 长得来矮墩墩的，还出圈儿的啊！哎呀，矮墩墩黑黢黢，咋子嘛？捂骨鸡啊！哎呀，先生，捂骨鸡哪些不好嘛？捂骨鸡不人噻！哎，这个矮墩墩儿呢，嗯，那装子稳咯，那个黑黢黢呀，嗯，都不求医哟。你想嘛？ 那个庄子又稳，个身体又好，哎，你不当官哪个当官嘛？哎呀，算哒算哒算哒！哎呀，哎，啥子算嘛算了，先生，那个棉花嘛又一手一手的纺，个饭儿嘛要一口一口的吃噻，我慢慢细细说给你听嘛哈。我是说喊你不要绕哒。哎呦，先生。 你说话啷个恁个不好听咯？我哪里是在绕嘛？我就算你的富贵命啦！富贵命，哼！你说我有官相？是噻。啥子官相嘛？演堂官啊？抓木官啊？我跟你说，今天不怕，哎，你随便一啷个绕，我是不得行的。哎，你今天就是磨破嘴皮，也休想搞到一个字儿。哎，先生。 哎，你看我那个样子，哪里像搞子儿的嘛？一不搞子儿，不搞子儿，你游到我肺做啷个？哎呀，先生，我跟你说嘛，我昨天晚上啦，做了一个梦，说我今天要遇到个贵人咯。还是个戴眼镜儿的，矮墩墩的，黑黢黢的，对不对嘛？梦里头啊，没让我看清楚，咦？ 哎，好像是还是差不多呀。八字都没有扯得匀，一出来卖钱，走走走走走，果子走果子走。哎，那个地方是你买了的吗？我写个契中还是可以噻。你写契可以嘛？你不要在那个骗人，我跟你说。啥子骗人咯？话别说在那难听噻。大路卖糖各干一行，人往里边行，扶老对头人，那个人有贪图的。你是不是不走掉？ 哎，你又是管得宽呐？大路朝天，一个走半边。你又不是城管的，你管得我走不走啊？你还管那个宽呢？怪头怪脑的。那是一不走哈。不走。啊，哎。 城管同志，我没有算命，我只是在那写口契个。哎呀，大姐，你问。
文化没得文化吗？你拍啥子肩膀上是把我拍得青铜黑了一大条哟。我是文艺几点钟的？迟早不还早？我们嘛吃书的人个，上午早都吃过了。吃过了呀？嗯，那都十二点过了。你那个人说话是啷个搞起的？一哈儿又说是隔得远，一哈儿又说是吃过的。咦，啷个带谈话哟？哎，我是报时台吗？你问，我都报。那我报饿了，一起吃哪个呀？怪耶！哎，老姐姐，嗯，哎，你来给我打飞呗？你是不是干我们那行的哦？是，不是，我差不多就是跟你感觉是对手行业个。啥子叫对手行业哦？对手行业都不懂啊！不懂不懂。嗯，就是跟你那个行业，对到去干的，就叫对手行业。哎呀，老姐子，那个家里孩儿都亲近的鬼都打得死人，你我两个做对手生意，哎呀，抢得到啥子生意嘛？我的意思啊，就是不准你做那个生意。啊？你不准我做那个生意？哦，那个地盘是你的地盘嗦。哎呀，老姐子，你早点说嘛，不是都可平了吗？你说像那个要不得，我一哈做一笔生意啊，都给你交一笔生意的管理费，你说要不得嘛？老姐子，你老人家嘛就高抬贵手噻，大家都是端那个饭碗的。哪个跟你端一碗饭哦？一锅子架起尾巴，你跟我怕你？老姐子，老姐子，老姐子，你莫生气噻。嗯，你说像那个要不得？我还是坐在那边的说哈。嗯，一会儿如果生意来了，你先做，我就给你当妹子，你说要不得嘛？我实话跟你说，我今天呢约了个客户，他一会儿就来。如果他来了过后，我把那笔生意做了，马上就走，要不得？你还约到个客户吗？都是啊，约到那来见面呐、啊，都是要见面。我跟你说嘛，是恁个的。昨天的啊，我在那个城门洞巷子外面呐、啊，碰到个小伙子。哎，他说他叫范德高，我一看到他，我肯定都扭到他肺噻。我都说他走桃花运，也是说的他天花乱坠，他心头像开了花一样。他说身上没钱的，约我今儿就在个石桌子那个地方来见面，还说喊我跟他详详细细的把走桃花运啷个走法给他讲一下，说都给我点钱。你说那个人叫范德高吗？啊，哦，我认得到那个人呐、啊。你认得他？你敢算卦？哎呀，我们两个该莫说的背对背哈，那别个是我们骗他的哦。那不是骗人是啥子吧？我今天就要做到那点，我就要看那个哈儿是啷个来生意的当。老姐子，那个话噻，背到说可以，当到客人说噻，我们都搞不到钱了哟，搞不到钱噻，我比我们喝西北风啊。哈儿，我看那个世界上嘛，哈儿越多都越好。哈儿哈儿都是我们的孝顺儿噻。能干。你说的好，你说的好，你说的好。哎，老姐子，你怎么打我呀？我哪里说打你嘛？我怕你那个小，那个增长，那个大，怕三大腰啊，跟你干不？哎呀，你那个手脚好重哦，像他妈个男人一样啊！那点手脚都重吗？重是可能有点重，因为我有点武功噻。你还有武功啊？你莫看我那个样子，你看我那个样子，啷个嘛弯腰驼背的说？不是跟你提劲哦，我是有武功的人。哎，两根指拇把一金子扭起，往那头一甩，啊，黄果树上让你吊起打九千，你高不高嘛？你莫惹我哈，跟你说，有功夫的人喽。哎呀，大姐，我肯定不敢惹你噻。强了嘛，一会儿生意来了呀，你都做，
我都给你当妹子，我只做我余姚那笔生意，做了我都走，你说要不得嘛？要得是要得啊，余姚那个小伙子来不来哟？哎，肯定来耶，说定了的。嗯，不见不散，腰杆等断呢。要得嘛，反正我都想教育教育那个金毛狮子狗。哎呀，老姐子，你教育他爪子嘛？你把搞醒了，我还弄到钱呐、啊？哎，弄不到钱，我们不喝西北风啊？老姐子嘛也是，你莫同行生气噻，当我的婆咯，生意做成了，我懂得起。哪个跟你是同行哦？你莫把我连酒敬戴哟耶！哎，搞了半天你不是我同行嗦？哎，那个跟两个跟我打飞呗啊？哎，做得多内行的。那我还不是跟到你学的？跟到我学的？是噻。你在哪里看到我做生意的哦？刚才呀，一在那圆摆头啊，你扭到一个戴眼镜拿包包的中年人扭到飞，我在那黄果树后头把你看得清清楚楚的。哦，你是说刚刚戴眼镜那个矮脚乌龟啊？哼，又矮又丑，我奉承他有官相，他还不识抬举，害得我费了半天口舌，分神都没搞到，倒把我洗刷一顿。我无言他呀，出门都在汽车呀，进门都在脚上啥，初一生病，初二都到床，初三初四都请阴阳。老姐姐，可不气都卡背了啥？你啷个卡的影子啊？那个人呐、啊，就在附近住，他要是听到你说，我拿条绳子把你绑到公安局去关起。啊？你那叫诽谤罪，你晓不晓得？哎呀。他老婆更凶，他不一早把你那张嘴撕起后颈，我还要打个给打。哎呀，哎呀，他可没有听到啊！嘘，害怕没有听得到。哎呀，你莫说了嘛，汗水都给我吓出来了，我都再也不敢骂人了。就是，背后骂人噻，怕要损个人的阳寿喽。要得，我不骂了，我回去做个不认人。上面给我画两个眼镜圈圈，我天天拿针给剁剁，比骂人还恼火些。爷，你恁个心子黑啊爷！啊，一二回舌头上要长毒钉疮。哎，你三眼好不到狗，四眼也好不到一双。啊，你卧不舌，拖舌，拖不舌，骂舌，骂不舌，打舌，打不舌，骂你的口水都把你淹死。哎。你那是比我还狠毒些。那是啊，恶人是恶人之狗。好了好了，我算遇到师傅了，我个人走了算了，我怕你。哼，一灭到一不走。莫吵，生意来了。你连娃儿你都不放过啊，一心太黑他也。娃儿还好哄些，虽然没两个钱呢、啊，搞一个算一个啥。小妹儿，妹儿，来，婆婆啊，好生给你看下相。照相？你们的相机啷个照嘛？哎呀，那里是照相嘛，我给你看一下。我天天早上梳头的时候都照到镜子看到相的，没得不整洁的地方。我外婆也跟我看到的，哪个有理给我看喽？小妹儿，你说得对，个人。都是个歪嘴婆样啊，她跟哪个看相哦？嘿，那个婆婆还有点扯耶，你啷个说那个婆婆是歪嘴婆娘啊？哼，她嘴巴虽然不歪嘛，她心只是歪的噻，她狗嘴头吐不出象牙来。妹嘞，她是跟我开玩笑的。哎，你是啷个的噻？你啷个抵我的黄，拆我的台噻？生意做成了嘛，我们俩平半分噻。妹妹，来，婆婆给你好好生生的看一下。哎呀，我妹子要发大财哟！哎，巧得很呐、啊！那妹儿长得啷个跟我那个孙女娃子恁个相像哦？哎呀，我妹到你还晓得我的名字哎！哎，小妹儿，现在呀、啊。哎，你不要把你的名字随便跟别个说哟，现在坏人多得很哦。我晓得，我们老师跟我们说了的，他说
如果发现坏人，要报告警察叔叔，要跟他做斗争。对，妹儿，一定要听老师讲的话。我又不是坏人呢，妹儿，婆婆好生给你看哈，看你运气好不好，考不考到百分。哎，妹儿，身上有好多钱呢？好啊，你们两个一唱一和的，是封建迷信的老巫婆，你们是坏人。我喊外婆来抓你们两个。你外婆？你外婆警察啊？你外婆好凶吗？我才不得怕耶。你不怕，我外婆有红龙龙，坏人都怕她。我劝你们两个，个人还是快点走。还说那头信的人多，小娃儿都哄不到。现在呀，人人觉悟都提高了，一直有个人去上吊。啥子啊？上吊？我看你来上吊哦。你个死看脑壳的娃儿，你怎么那么怎么啊？看脑壳似的，把我整惨了。算了算了，我惹不起躲不起嘛，我走啊我走啊。哎呀，你不要走噻爷。哎，一预约得有业务，那个金毛狮子还要来找一道嘛？金毛算了，我那个业务让给你做算了，我走了，走了，走了。哎呀，别个有没有约我？还是你再等一下，等他来了以后，我把你两个一起弄走。啥子啊？你把我两个一起弄走？哦。哎，你是公安局的便衣老太婆啊？便衣老太婆还双枪老太婆哟。跟你说嘛，我的意思是说，等他来哒，我们两个把他身上的钱弄过来一起走。弄了嘛，还差不多嘛。哦，好嘛好嘛，那我又等会儿他嘛。哎，老姐子。趁那子没事的，来，我给你算个命。来来来，算命。来来来，我给你算。你要跟我算命？哎呀，算哈嘛，我又不要你的钱嘞。你万一实在要给的话，我也可以收。那说个掩盖不走气。你弄过去弄过来都想弄我的皮儿狗。啊，算了嘛算了嘛，我给你免费看免费看。哎呀，要得，我还肯信，你算算得出个二十四朵莲花开。哎，我是说的是出二十四朵莲花开哟。嗯，都是哪一朵花儿不开的话，我搬掉把它搬开，我嘴巴得用好的功夫。哎呀，我还不是见哪种人说哪种话噻。那你这是见人说人话，见鬼说鬼话哟。是噻，哎，有人愿意听嘛，我都愿意说噻。要不然我啷个搞到钱呢？哼，你那种不打自招，哼，你就不怕派出所抓一下？哎，抓啥子哦？你莫吓我，我又不是值班的你麻雀儿，黑大的嘛啷嘛？我派出所抓我？派出所我还不是有证据啊，我没证据，没证据他还是把我没办法。你还证据就没得办法。是噻。你看那是啥子？啥子东西哦？哼，你刚才说的那些话我全部跟你录到那个火灰头了。新人贝贝，哎，你把我们刚才说那些话全部都录到那个火灰头去了啊？没得证据我啷个告你啊？嗯，你老实交代，你今年究竟骗他多少人？哎呀，我哪里骗他啥子人嘛？要叫我的开张都遇到个背时，更矮矬矬黑眼镜了嘛？哎呀，你还在骂他？你吃我一棒！哎呀，大不得了，再打都散架了。先生伯伯，你把个活儿给我嘛，我以后再也不干那些事情了。你也晓得害怕哈。你嘴巴嚼噻，碰到你老人家，我哪里还敢嚼嘛？哎呦，外婆快点，就是他们两个来的。站住！好，不准动。你跑搞封建迷信，搞到我们家里哈来了。你看你哦，恁大把岁数了，你还要算命，还骗人呐你？我没有骗人呐，我。你还讲你？哼，据可靠情报透露。家里还来了两个算命的巫婆，嘿，你瞒了我们调查两局吗？走！哎呀，我不是巫婆，真正的巫婆是，耶，跑的，你看哪里？哎，外婆她往那边跑了，我去追。不追，不怕，跑不脱，我抓到一个了，一窝都跑不脱。
哎呀，你们真的搞错了！你少来那台来骂我，嘿，别个哥讲的明明白白的，那你们俩在等哪个嘛？等？哎呀，幺婶儿嘞，幺婶儿！哎，你哪个晓得我啊？哪个认得我？你是哪个？周婶，我抓到没得？抓到了，嘿，他认得我哎！哎呀，幺婶儿，抓错了！啊，哪是那个老婆婆嘛？抓错了，没得那么个老的。哎，是哪个嘛？你说我是哪个嘛？你看我是哪个嘛？看出来没得嘛？这里，这不看出来没得嘛？哎呀，是白小军的嘛？哎呀，你搞啥子名堂哦？哎，是你把那个巫婆放起走了。昨天我哄他，哎，喊他今天到那里来拿钱，我就抱个我们的幺婶儿来抓他，结果是你在那里，哎，东搞西搞，把他放起走了。哼，哎呀，你们听我说嘛。嗯。幺婶儿，快抓捕头！幺婶儿，快点抓捕头！我跟你们说嘛，今天我在路上碰到那个老巫婆，她非要溜到去给我算命。一会儿呢说我要找个大款，一会儿又说我克夫，一会儿说我要到北京去工作，一会儿又说我要下岗。我一听我就晓得他是个骗钱的老巫婆。我后头又想到起我们幺婶儿平时跟我们开会说的，要搞精神文明建设，要给那些封建迷信做斗争。我马上就想到起要把他坐到派出所去，我也是拉他去，他力气还大得很嘞，我一个人完全把他弄不动。我都很是后善，我都只有请求组织和群众的帮助了噻。鬼老婆婆，老婆婆，看你姐啷个办？你看一下，抬起头看一下，那是啥地方？哼，那是嘉宁孩儿。你那套歪门邪教的东西，在我们嘉宁孩儿搞得走吗？老婆婆，你还来得准时啊？啊？你以为你跑都跑得脱吗？耶？嗯，你刚才说的话。都被我录到那个小火火搞到的。你做啷个？你咋了咋？我们都黑死了。来嘛，你还要？不可能的。你看，心子都要跳得荡啊荡的，暂时死不到的。对头。哎，那个老婆婆是哪里来的哦？嘿嘿，我就认不到了，你问她嘛。老婆婆。哪来的哦？你认不到我吗？我认得到你哦。你看我是哪一根儿？哎，鬼老婆婆，你少装死哈！哎，白山，是你说，你差点把我都骂到起了。这个就叫做化妆侦查，知情巫婆。对的。哎，刚刚那个巫婆，你在这个地方行骗，结果让她溜了。哎，幸亏你前一儿。把他抓到了！开玩笑。哎，白娟儿，你那个小录音机是哪来的哦？哎呀，啥子小录音机哟？是我那个眼镜盒盒哥。啊！拆皮两斤不过是鸡毛蒜皮，有眼光看不惯心事少，老婆子有老心眼皮，拉小提说到究竟了，爱是你司机，该我领军。翻开报纸，翻开报纸，福利彩票出了大奖。街坊邻居，街坊邻居。打开电视，打开电视，又看到黄的球迷。